太大了。今天来赶海，带了一个锅，等下抓到直接下锅煮，速度要快，姿势要帅，快不快？就是这么简单。南瓜蟹，当前这有个痕迹，应该是螃蟹爬的。这，嘿，嘿，2两，收了。看它隐藏的多快，它窝泥，哎呦！海蛎子都被你们2个抓完了，这么多，10几个。这边水多的，鼻子泡了好几个。大补啊，不要吃太多。鼻子都断了，你看。哇，这泥太深了，从这过去。这个海豆芽，哎，还会缩进去。哎，哇！海豆芽长得也很深啊。哇！嘿，这尾巴够长的。这海豆芽特别大，尾巴这边2个猫耳。海鲜锅又增加了一位成员，梭子蟹。找到这个夯这么大了，哇！拳头大的夯，毛夯。天哪，第一次抓到这么大的毛夯，嘿嘿嘿，超级大毛夯。海鲜锅又增加了一位。哇，这发现一个称王也这么大，今天没带鱼，直接挖。再找到。从那底部挖过去，哇，缩下去了。划出方向，哎呀，哇，抓到，差点给它跑了。划出方向，过来看一下，大个，看哈，嘿嘿，大不大？哦，哎呀，我洗一洗。洗一下，哇，哎呀，这个这么大一个，比我巴掌还要长。我们呢要去那里找找还有没有螃蟹，发现一个这么大。好。那边风大，只能放在这下面。火小了一点，因为这个锅忘了带盖子，
但也烧开了，就这个称完留着带回家，不能空手啊，这些全部下去煮。今天最猛的就是这一个，感觉一锅装不下。清气，海豆芽、青鹅，还有海蛎子，还有毛蟹、石头蟹，感觉一锅装不下。这行都这么大，关火，开吃。这内脏就不要了，这肉好大。这大毛蚶其实不好吃，好硬，嚼都嚼不动。哇，太肥了。兰花蟹，哇，这个也会，因为这是水煮，如果是真的，它膏绝对很漂亮。哇，好看，鲜甜。吃螃蟹最喜欢这盖和大钳，老香。这个嘴这么大，说什么甲虫？螃蟹肉给你吃。不吃，还要找地方藏起来。海豆芽，1K 100。海豆芽就这尾巴这一边好吃。把这些吃完，就留一个大称丸回家。